这些事情交给底下人做吗？少主是觉得妾怀了孕，就什么也管不了了吗？没有，怕你累着。少主是有话要跟妾说吗？六少主还朝了。你都知道了，我是怕你操心。主上的重用，从刚开始就伴着猜忌。我们原本是一丁点机会都没有的，好不容易得了亲眼，就算是淬了毒的饵，我们也必须要上钩。怎么眼下碰到这么点艰难，少主就想要放弃了？熙远，我们以后就安安稳稳的过日子吧。主上已经对我不满，我怕继续这样下去。少主，命不是认出来的，是自己挣出来的。这个主上敲打四少主，一目了然。哎，回来了。六哥哥，阿仔好想你啊！他们说你生病了，阿仔和母亲都很担心你。何夫人带了山参和灵芝给你补身体。啊，谢谢母亲。快坐。正好，这厨房做了羊肚汤，咱们一起去寒了。稍等。羊肚，你什么时候吃这东西了？都是因为他。真的呀？我听太太的嬷嬷说，就没有人能让她好好吃饭的。哥哥，其实母亲总问别人，你小时候是什么样子的？他小时候肯定比现在更挑食吧？何夫人，您不知道，治他挑食这个毛病啊，有多困难，得像带银仔一样，连哄带骗让他吃。比如他不喜欢吃羊肚，羊肚长得像菌子，我就骗他说那是菇子，让他吃下去。他虽然不喜欢，但对他身体好。我知道那不是羊肚，就不愿意说你了。你不也吃了吗？他有你啊，是他的福气。何夫人别这么说，有他是我的福气。你还叫我夫人？母亲。哎，来啦，羊肚汤来啦，您快尝尝，独家配方。尝尝。谁少主？要不我还是回去睡。不行，你在参合镇的时候，我都只能看着你才能睡得着。你要是不在了，我会失眠的。来吧。
我想吹个灯。甭吹了，小偷的事儿。你知道你在苍河镇生病的时候，我在想什么吗？想什么？我在想，如果在我的照顾下，你还是死掉了的话，那按照心传律例，我应该是要被问斩。我就在想，是直接殉情呢，还是等候问斩？后来想着想着，我竟然一点都不怕死了。只要能在你身边，好像怎么样都可以。你刚来新川的时候，可是一心想当寡妇呢。如果我真的死了，你说不定就是没。我胡说的，这种话以后不能再说了，不吉利。这有什么呢？当寡妇，找死了。南风邂逅云路，月光轻缓。我记得你身上有许多怀洞，不过寻常意。这件衣有吗？为何心有恍惚？为何我不信又踌躇？我要亲自查看一下。怕你从我眉目看穿幸福。语不惊，言不误，心生几分情愫。话不满，情不露，何处倾诉？眼眸中所述。此时已千言化为风，万年散为雾，往昔写为书。你我心若相知，又何须再多笔触？万千思绪不知归途，情深无觅处，心意无旁骛。唯愿二人一心散，残四季共度。你怎么起这么早？睡不着。再睡吧。你不是要去成行吗？不急，时辰未到。好。反正时辰未到。你干嘛？主上，今日晨行，四少主先来了，一直在殿外候着。知道了。主上，我去给你拿药去。这四少主寅时就来了，一直等到了现在。您说他会不会没明白主上的意思？
让四少主恢复休息，就是不想见他，要冷他一冷。整个宫里啊，四少主是最明白的，要不现在也不会是个戴罪的姿态。都说识时务者为俊杰，但太识时务者只能是俊杰，不能是人容。小的明白了，以后在主上面前，你可警醒着点吧。你这些日子就应该在家好好休息，让李威给多弄点好吃的。是。主上万安。哎呀，这老六身子骨刚好点儿，昏顶成型，就暂且不必来了，在府上好生的休养啊。儿子已经打好了，父亲放心。父亲，这六弟就是嘴硬，要不是苍河来信，我都不知道这回事儿。他在苦寒的苍河镇高烧多日不退，病入膏肓，呕血不止，奄奄一息，差一点他就在苍。我是得了温病，又不是中了鹤顶红。老六，你受苦了。这三哥也是夸张了，儿子吃了几副药，再加上李威追着10步，身体比以前还好了。哎呀，你们家那位在饮食上确实是个偏才。回头我让梁石去趟太医院，找一些对症的补药，取一些送到你府上。谢父亲。退下吧。是。老四，你这一手可实在不太高明。三哥，此话何意啊？我以前觉得你只是长袖善舞，八面玲珑，朝中人嘛，谁还没点城府？结果你却是心术不正，竟要害自家兄弟的性命。你人心狠也就算了，还笨。这种事儿怎么能做到滴水不漏呢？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三哥，误会啊！父亲近来身子不好，我怕他担心，才不敢上报六弟的病情。我若知道事情如此严重，我定会赶去苍河，亲自照顾六弟。四哥，你说这一念之差，是偶然冲动，还是有意为之？老四，好自为之吧。六弟与我其实很像，都非嫡出，唯有蛰伏方能求存。但你后发先至，我有机遇时，你已在场中。既得了好处，就别说这些冠冕堂皇的话了吧。四哥，你我可不像。这条荆棘路即便再难走，我也不会伤及自己的手足。
父亲，儿子知错了。儿子向父亲请罪，求父亲责罚。父亲，儿子不孝，让父亲失望了。儿子愿领受100棍，在家禁足，每日手抄佛经，为父亲和6弟祈福。老四，顾从前真是小瞧你了。你以前跟随老二，觉得程府尹第一长主就是跟随正统，顾也不会因此猜忌你。做到忠心的好弟弟，终归是比其他人离这座殿宇更近些。可是老二将你的胆子喂大了，胃口也喂大了。你担心老六压着你，就想着封爵消息，让老六悄无声息的死在闭塞的边城。父亲，儿子绝不敢这么想啊！父亲，儿子只是怕父亲担心6弟的病情思虑伤身，这才不敢声张。儿子发誓，真的只是一念之差，绝不敢蓄意谋害手足啊！若老六死在边城，你还会说这样的话吗？我错了，父亲，我真的错了，父亲。我以后肯定是自己过，绝不再犯，父亲。这次酿成大错，儿子不敢请求父亲原谅，儿子只求父亲责罚，好让儿子心安啊，父亲。老四，为父之所以要把这些事情跟你说明，就是希望你能明白为父的用意。但愿你这次认错，确实是真心的。父亲，来人呐！快劝太医！太医！父亲，太医！快劝太医！主上这个病是外邪侵袭痰火阻窍所致，险之中风啊，幸发现及时。不过从今日起，万不可再劳神了。臣先开些药，往后还请主上清淡饮食，避风防寒，静养调理才是。知道了。徐太医，请。主上今天想到我这儿，说明我这忠义殿目前是最安全的。夫人，慎言。我
确实有对不住你的地方，你心里怨故，若不愿再测，先回去歇息吧。谢主上。主上，妾有一句话，不知当讲，不当讲。说。主上有10几个儿子，病了，却一个不敢见，自称孤者，把身边所有的人都算计遍了，自然一个都不剩。若能回到初时，我绝不让我的儿子走这一步，做一介草民，一世安稳，至少不是孑然一身。主上都7日未曾上朝了，每日都要点蘑菇，就是退朝，也没见主上的面呢。这智利司的公文都堆成山了。诸位大人辛苦了，小人会将折子转呈主上，今日就先请回吧。下官斗胆僭越问一嘴，听闻主上谁也不见，也不让少主们去市集，可是真的？主上确实没让少主们市集，是因为主上嗜毒情深，怕把病气过给少主们。求总管提点，依循旧例，这个时候我们治理司就应该预备原主的册封礼了。眼下是不是林司长，原处之事是你该打听的吗？父亲只是病了，你却在这里聒噪，你再多说一句，我打你信不信？三哥稍安勿躁，几日未见主上，大家心中担忧。若是你们知道什么消息，不妨说出来，好让大家关心。我有什么消息？父亲谁也不见，我这都担心死了。林司长他们也是担心啊。治理司职责繁重，若是知道消息，还可以提前准备。准备什么？是未雨绸缪，还是心有旁骛？有些心思，还是收敛一些吧。嬴政，吃饭了。你们吃吧，我不饿。在担心主上。这几日流言四起，说什么都有，也有不少人问我有什么打算。今日除了三哥和七弟，就没有人真的关心主上。我是想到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心思，但没想到这摆在台面上会这么丑恶。臣下商朝应谋，图的是俸禄，担心日后无靠，所以才露出了丑恶的一面。若万事顺遂，
他们也会好好上工的。不对同宅求情义，会轻松许多。况且你也说了，还有与你一样的兄弟，同样关心主上。毕竟是血亲，更有可能不图回报啊。这便是传承的意义嘛。你放心，主上一定能感受到你们的关心的。去吃饭吧。少主，快吃饭吧，粥都凉了。给川主准备的牛肉松，刘宝全已经封好了。可父亲不肯见我们。川主不见你们，定是有他的顾虑。但有一人，他一定想见。让开！难道我连我父亲都见不得了吗？让我进去！主上令，此人不能入内。我不管，我今天不管治什么罪，我都要见他。父亲，梁总管，梁总管，主上宣尹袭觐见。父亲，吴少主，就在这儿见吧。太医嘱咐了，主上不可吹风着凉。也是。现在就只有梁总管还肯喊我一声少主了。我一介平民，怎配面主？自然要隔着这屏风架子。问主上安，主上身子如何了？无妨。既然无碍，我也就不用担心了。不敢打扰主上休息，我告辞。父亲，吴少主不能进，主上不见少主是怕你们染了病气，更何况主上还需要好好静养。放屁！天下没有哪个儿子见父亲还要隔着这破屏风的，躲开！父亲。你是怕有人动了歪心思，如果兵情外泄，就会有人盘算起来。但如果真有谁这么不怕死，您就打他、骂他、罚他，但是不能一棍子把所有人都打死啊！因为还有很多人只是挂念你，担心您的身体啊。父亲，家里人不应该这样。下个月就是您的生辰了，难道儿子们还要隔着屏风外面给您祝寿吗？啊，老啊，你还记得为父的生辰？当然记得。天下没有哪个做儿子的不记得自己父亲的生辰。只是儿子不争气。但如果父亲还肯认我就给您试题、祝寿、尽孝心，一样都不能少。
新川主这次生病，5哥也很担心吧？他虽然嘴上没说，但心里其实特别着急。一收到你们的消息之后，立刻快马加鞭赶了回来，把马都累坏了。尹征也是，这几日寝食难安的，人都瘦了一圈。不过好在现在没事儿。哎，那你们这次回来是不是能多住些时日啊？主上想让老五在宫里面多待些日子，我们也就不着急走了。我也想让他多陪陪父亲嘛。你和我少主是不是？我就知道，你就知道，这要说我，你呢？已经做好决定，以后就留在新川了。不过还是很担心。我之前连镇上的里长都没做过，一下子就要管理这么多事情。但又觉得，只要尹征在，我就安心了。哎，你跟我说说你俩走江湖的故事呗。你们去了这么多地方，我都没去过。要是有机会，我也想鲜衣怒马，仗剑天涯。鲜衣怒马吗？你会骑马吗？你好像不会，但我可以学啊。师傅，你教我吧。那就让为师好好考虑考虑吧。那师傅您辛苦了。5哥骑马好像不怎么样哈。不怎么样，太笨了他。父亲这几日精神终于好了，我们做儿子的也能近身伺候着，也是放心了。哎呀，前些日子让你们担心了。只要父亲能康复，我们就算每天担心着睡不着，也值啊。父亲身体尚未痊愈，不宜见荤腥，您怕营养不良。李薇说，肉松配粥补肾开胃，您尝尝。肉松，尝尝。哎呀，连着几天喝粥，骨口中淡的很，这玩意儿真不错。这么多天，主上终于有胃口了。哎，我从咋做啊？看着不错，一会儿都给我送去吧。我送你头牛了。哎呀，老六有心了啊！回去也替姑谢谢李薇。哦，对了，你一会儿带着口谕回去，就说下月初5，封李薇为6少主夫人。多谢父亲。行，你瞧瞧你，姑赏了你不少好东西，可是第一次见你这么开心。父亲，这老六最宝贝的就是他家李薇，这回父亲终于答应了，他肯定开心啊。阿仔喜欢六嫂嫂，阿仔也高兴。高兴。4少主携夫人求见。选。主上万安。月份都这么大了，应该在家安心养胎，怎么就跑出来了呢？老主上挂念，妾肚子里这个很乖，走动也不费力。听闻主上身子好些了，准人探望，妾和4少主自然是非来不可。老四啊，你们初为人父母，怎么就这么不知道轻重呢？父亲教训的是，儿臣一定细心照顾好他们母子。只是，这孩子将要足月了，想着先来拜谒，好让父亲安心。回去啊，好
小声让地下人照顾，千万别弄出岔子来。谨遵父亲教诲。父亲既然无恙，那儿臣与西园就先行告退了。那我们大家继续吃吧，快吃吧。哎呀，这老四也马上就要当爹了，你们弟兄几个可也要抓紧了。尤其是你老五。这么长时间不见了，我还以为你这次带着上官郡主回来会有好消息呢。母亲，我们在江湖这不太方便。再说我们两个回来，这也算是好消息啊，是不是？算好消息。但大家都盼着孙辈儿呢，抓点紧。好，对，主要是老五你啊，有困难要克服。三哥也是啊，我好，老六来，多快一点啊。不能再等了，得在外面找几个稳婆想想法子。这个孩子必须和主上同一天生辰。嬷嬷说了，你体质不足，孩子养到足月生的危险。你这样强行催产，怕是更会损了身子。身子不好补养便是，总能养好的。这个孩子，他生在我们家，那就是我们四少主的府中人，他就有责任跟我们一起博前程。不行，这太危险了，我不能让你有任何的风险。这些都不是最要紧的，现下连主上的忌惮都不算什么。只要这个孩子他是长孙，他的分量就不一般，这才是最重要的。可你想没想过，万一不是儿子？没有万一，他必须是。如果他不是儿子，妾也会让他变成儿子。不用避讳，直接说吧。啊，是，大体都痊愈了。只是未来半年还需多加静养，不可劳神呀。哎呀，姑生了这场病，人是虚了一点，但也不是纸糊的吧？哎，怎地要天天喝那个汤汤水水的？父亲大病初愈，还是谨遵医嘱为好。但徐太医，今日是主上生辰，能否先宽限一日，再行几口？啊，是。还请主上记得不能饮酒啊。徐太医啊，忌不了口就敬酒，非得限制姑一件不成？下人先下去了。禀主上，四少主夫人生了一名男婴，给主上道贺。哎呀，都说快到日子了，没想到是今日。恭贺主上！主上，四少主怕劳动主上，自己带着孩子来了，在殿外候着呢。快请进来吧。宣四少主觐见。儿臣恭贺主上生辰。卓今幸不辱命，为新川诞下长孙。愿主上福寿绵长，新川太平长安。可真是福报啊！本来都说是半个月后才生，没想到我这第一个大侄子这么聪慧，和父亲竟是一天生辰，这一看就是有福气啊！好，快把孩子抱过来看看。
哎呀，都是当父亲的人了，孩子刚刚出生，不要外出见风。是，儿臣是想让父亲尽快见到长孙，顺便恳求父亲恩典，为长孙赐命。先把孩子抱回去吧，好生看过。赐名一事，给我再想一想吧。是。主上，这是六少主送的，说是主上近日怕寒，特地在垫子边缘铺了铜枣，里边还放了艾草，能热乎上1、2个时辰呢。哎呀，老六有心了。不错。护政司最近这几日事儿倒是都办妥了，但可见的不仔细，老四的心思都用到别的地方去了。治理司庆封长孙的折子早就备下了，前脚孩子咕咕坠地，后脚就递了上来，这墨迹都不知道干了有几日了。徐太医嘱咐过，主上不可劳神，这些折子也不急。朝堂上的事不能拖延，一旦耽搁，这折子就堆成了山。再说了，不看这些，又怎能知道他们都在盘算着什么？梁氏啊，是，你是哪一年进的宫啊？小人是9岁进的宫，11岁到了少主别院侍奉，便跟了主上了。这一晃多年，你老了，姑也老了。最近看着这些儿子们，姑便想起了年轻的时候。终究是力不从心了。孩子们都长大了，都能独当一面，这一病就什么都想开了。有些决断其实没什么要紧的，反正都要选，总得选那个最好的，心思都用在百姓身上的人。